穿梭在城市森林，寻觅阳光和万物交谈的声音。岁月流转，青山不老，一座城市正在向上拔节，攀登新的高度。抹去风尘，它历久弥新，涛声依旧，左右将携手相拥，化作街巷深处的方言俚语。南腔和北调交融，在水与火的吆喝声中，不夜之城开出一条活色生香的路。这是南方的温柔，也是绿城的热情。我是高薇，声临广西，聆听南宁。